就是做好事情，发自内心的付出，履行一些社会责任，尽自己能力，汇集大家的力量，去帮助别人，做最好的事情，让每一个人都享受到温暖的这份爱。孤患儿童，他生来就不平等，如果没有这种救治，可能一辈子都站不起来，那么他所对这个世界的认知就是残缺不全的。我们如果有能力能够在这样的情况下帮一把，他不仅仅是改变这个孩子的一生，更重要的是改变了我们所有人的一个观念。所有人应该把慈善作为是你一生中啊至少应该做的一件事情，而且这个事情不分大小。你比如说我们没有技术，我们不能像医生那样去给他实施手术，但我们什么时候能帮上忙呢？今天他有这么一个慈善晚宴，那参与度我们就把这所有的钱都捐出来啊，也不会留有一分钱，表明我们一个愿意真心实意的参与这种拍卖的一个态度吧。这个态度应该是能慢慢感染所有人。我觉得爱是不分国界不分地域的，但是我们也更希望这种爱能够成为一个我们大家心里共通的一种价值。当你再去做公益的时候，你觉得你的身心无比的快乐，所有的人都用自己爱的表达的方式，不拘任何的形式，来给我们这个行动多一点生动的鲜活的支持。从美国来的和中国的那些每年都不一样或者同样那些志愿者们，他们那种敬业的精神或者充满爱心的辛苦的程度，其实也是感动了我。作为我发起人来说，也激励了我，也鼓励我坚持，包括我的其他的同事一样的。像这类的公益活动，我觉得就特别有意义。在现场能够看到很多真正有爱心的人士想要帮助其他人。我们希望说通过这次的慈善活动呢，能帮助这些本来可能是做不到手术的人，能做到一些可能我们力所能及的一些帮助吧。残障儿童为他们去献一份爱心，我其实内心是非常感动的。不论金钱多少的，只要大家有这份心，小小的力量都 OK， 能够参与到美好的事情当中来，关注到社会还有别人，献一份自己的爱心的。我觉得做义工是每一个人都有这个义务的，这个世界才会变得更美好。